大家好，现在时间不晓得几点了。我来到台十四甲合欢山暗空公园 IDA， 刚经过而已。那这边的景色非常美，哇，往合欢山的道路，云海超美的啊！来来来，镜头拉过来看一下，哇、哦，赞赞赞，天气好。来看绵延的山脉，下面是山谷了，可以看到茶田。哇哇，再看一下这边，这就是公路。哇，一台车吐全台呀、啊，全台湾都被我拿下了。以上。